小姐，这台 Mate X2粉丝拿去别人家修了不到1个月，转轴异响，各种小问题惨不忍睹，想让你专业的看看什么问题，一次性解决。没问题，交给我。测试手机，打开大屏，转轴出现严重异响，转轴压条很轻松的就可以取下了。放大看，这个转轴压条竟然是用502胶粘的。再来检查手机的四周，维修得很粗糙，副屏幕支架都没有粘牢，后盖也有缝隙。展开大屏，屏幕压条也是脱胶的。刺激！这修手机修的胶水都买不起了吗？大屏中间还有一个漏液的小圆点。确认好机器情况，开始维修。我们把机器的后盖、副屏全部拆下。展开大屏，打上酒精，很轻松的就将四周的支架取下。使用拆机薄片将屏幕四周划开，轻松取下屏幕。观察屏幕背后，屏幕原厂胶都没有进行处理，转轴上也没有打上新的固定胶水，所以转轴出现异响就是屏幕与转轴没有进行固定，摩擦产生出来的声音。接下来我们将中框上的胶全部清理干净，重新打上胶条，把屏幕背后也清理干净，将屏幕与框架一面进行定位，另一面打上专用胶水，安装屏幕，另一面也是一样的操作。完成后，我们将屏幕进行固定，趁这个空隙，我们将四周压条上的残胶清理干净。这个是清理后的效果，干干净净。再给屏幕四周打上专用的胶水，安装回支架。下面我们将副屏后盖部分进行处理安装，同样四周的残胶呢要全部清理干净，打上防水胶，将副屏和后盖进行安装。转轴部分我们清理掉502的胶水，打上专用胶，重新安装压条。整个过程呢就结束了。再来测试一下机器 ，OK， 没有任何问题。这个故事啊，告诉我们什么呢？专业的事情啊，还得交给专业的人来做。关注我，手机问题不用愁。